那个线花有没有冲过？没有啊，就是把它弄完出来之后再冲洗嘛。他轻叹了一口气。其实我以前经常会做，但是我很久没有做饭了，因为我没有时间最近。哦，就是要哇，好专业哦。哦，西餐。 I've had the feeling, walking with a thundercloud stuck in the sky right over me. Too many things to do and never really satisfied. A glass would be half empty, not half full. But when you smile at me that morning, I knew that everything would change. 起码是有准备的啦。对，他是可爱的，但他走起来的时候真的是像掐死他，这样就可爱吗？原来女生这么容易认为男生可爱。一开始就觉得他可爱的，因为他轴不拉几的，他没有那种特别多的弯弯绕，让你猜来猜去的。对，你要猜是最累的。没有，他就是一个任务型的人，就是他为了要达成这个目的，他不会去听到旁边的人跟他说什么，也不一定会采纳，所以这个可能有的人会把他解读成比较没有情商，或者是比较没礼貌，但是可能就是这样吧，他就是他就是这样，没有办法。但他一直都还是可爱的，他有很多可爱的地方。 他就是一个很任务导向型的人，就是这样。你是好一些了吗？你好一点了吗？哎，你觉得你发烧吗？我觉得你有一点，三十八度左右。你冷吗？我怎么会冷了？我这样，我还穿长袜。Hello。 Hello。 哎呦。哇哦，切的还有模有样哎。他们教的。 要不要，老板？你要吗？什么？雪梨。好啊，好啊，好啊。他肯定不会说，我给你煮好了雪梨。他是不愿意说，他一直不愿意说。温温的。哇，好甜。耶，你吃了我亲手做的，我也想要。他现在心里是甜的吗？ 急看着旁边着急，而且我觉得有一个可能性是他会不会有可能是他前一天咕咕鸡收到两条，他以为一个是席荣给的，会不会有可能是他前一天咕咕鸡收到两条，他以为一个是席荣给的，我也不知道是那个红酒混牛肉是我做出来的，哇，真的很好吃哎，思清真的觉得这个几率很大，就怎么着有一条应该都是席荣发的，结果并没有，你收到重点了，误会，然后。 误会在误会，冰释了另外一个误会，这很妙哎，他今天对他的态度就不一样了。哎，回来了。 小文，小文，不好意思，我下班晚了。没事，我基本上搞定了。真的很漂亮哎，这饺子蒸起来我觉得很好看。还可以啊，我其他都可以不要，把肉给我就好。那看上去很健康，没什么油啊。所以你看，即便不会做饭的人，用了火星人集成灶，这饭做出来都像模像样。
我好远这个饺子。其实我觉得很感谢大家前几天的照顾，因为我很忙，所以我没有空煮饭，然后都是你们在煮。我觉得每个人都很照顾，其实我都记着，就是比如说真正煮那个粥说怕我饿，然后包括你买那个三明治，因为我早上很早出去，会怕我没办法吃饭，包括他跟四十哥说不想放辣，然后因为怕我吃不了，其实我都我呢你好像其实都有想不出来了，所以其实都有我都记在心里了。其实今天刚好你call过来嘛，然后大家像一家人一样，就有爱的一家，就团团圆圆这样子。哇，讲得好想哭哦。我觉得遇见大家，我觉得我很开心，真的。走心了。来吧，吃吧。哎，今天特别抢着要表现，因为新成员的到来吗？很好吃啊，嗯，加就行。哇，好快啊，吃的，好好吃，真的挺好吃的，真的吗？嗯，真的很厉害，太给面子。你别醒了，你睡觉吧。对，啊，为了怕你们心疼，我就不醒了。没有人心疼，加这一句就多了吧。我也跟你一起洗吧。好。在哪里找到的冰糖？嗯。谁买的冰糖？我买的。你太棒了。怎么了？我要煮冰糖雪梨啊。哦。在哪里找到的冰糖？嗯。谁买的冰糖？我买的。你太棒了。怎么了？我要煮冰糖雪梨啊。哦。他哥哥没表情，我们已经煮好了。我们看到没有？就是我已经煮好了，应该是这样子做。突然有点心疼小文呢。小文就是要煮给那个谁啦？嗯。没有，明天还有，慢慢嘛。好尴尬。哦，好啊。